上海话。小苍老，我能听懂这个是夸我的吗？江浩南好，怎么说？能哪好啊？江浩南怎么说？不知道。啊？什么？高你很帅，怎么说？啊？老谁？什么？这真是夸我的吗？真的吗？高哦，我这记忆力不太好。哎，广东话也行，谁會說廣東話？大家好，我係江浩南，我係一個靚仔啊！